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老王聊聊频道。今天跟大家聊一聊多吃水果的误区。因为有很多朋友打死也不会承认，他们得的很多奇怪的病，是因为多吃水果吃出来的。中医和西医就是不一样，西医总是告诉病人要多喝水、多吃水果，而中医的医生每天早上看完病后都要交代病人不要多吃水果，不可就不要喝太多的水。而绝大多数的病人是相信西医而不相信中医的，所以很多病人都觉得不可思议，常常会问为什么。中医师经常跟他们解释，得很长时间，有时比看一个病的时间还长，甚至有些病人还听不进去，他们还是相信电视上宣传的。他们认为吃水果可以美容，水果通便，水果维生素高，营养价值好。其实他们只看到了表面上有利的东西，而没有看到后面的弊端。而中医看病看的就是事物的本质，看到的是事物的气，是形而上的东西。中医反而不太注意眼睛看得见的东西。通常对于水果，容易看到的是它们寒凉的性质，因为绝大多数的水果都是寒凉的。如果一个人阳气不足，吃水果肯定会引起很多病，而且很难治好，因为很多人找不到真正的病因。要想端正一个人的思想，有时比移一座山还要难。我们平时生活中有很多的误区，使我们自己的身心健康受害。如果这些误区没有在思想源头上端正过来，疾病就会没完没了。而现在社会上到处宣传的都是误导。大家可能都看过这么一个广告片，一个高中生刚刚打完篮球，浑身冒汗，然后打开冰箱，拿出一杯冰镇饮料，然后咕咚咕咚痛快地喝了下去。这时广告词就是好爽啊，好舒服啊。可是在我们现实生活中，你敢试一试吗？刚刚打完篮球，浑身大汗，你连喝几杯冰镇饮料，你试一试。这就是老年人常讲的害死人偿命，骗死人不偿命。以前在农村，就连牲畜骡马干完一天的活都不敢直接给骡马喝井水，老农民都知道抓一把麦皮撒在水上，让干了一天活的骡马一边吹一边慢慢的喝。如果你直接打一桶井水给骡马喝，明天你就不要干活了，骡马肯定病倒起不来了。现在我们的社会越来越进步，反倒是浑身大汗来喝冰镇饮料。怎么说呢？这种智商真的是连大字都不识的老农民都不如啊！所以就跟大家聊一聊平时的一些关于误服水果而导致疾病或加重疾病的医案，让大家明白哪些疾病要少服慎服水果，这样才能使更多的人防病于未然。第一个病例，多吃水果导致反反复复的咳嗽。其实这种案例平时非常多见，只是我们没有找到病因罢了。
附近有一对母女，小孩子只有5岁，他母亲带他来看病，症状就是反复咳嗽3、4个月，久久不愈。以前吃了止咳的药水，还是治不好。中医师没有给他止咳，而是给他宣通肺气。一副药喝3天，第1天喝完咳就好了。老师交代他一定要戒掉生冷水果。1周以后，这母亲又带小孩子过来了，原来咳嗽又复发了。老师问他有没有吃水果呀？他母亲说在家里没有吃水果，但在幼儿园老师经常要发水果，不是苹果就是梨。老师说你要他幼儿园的老师沟通，他这身体怎么能吃水果呢？小孩子就这么大一点，他吃1个梨子或者苹果，相当于大人吃5个梨子或者苹果。你吃5个梨子或苹果，试一试，看生不生病。不把水果戒掉，小孩子还会反复发作。小孩子他就那么一点嫩阳，受不得生冷。家长经历过这一次以后，才汲取教训，跟学校老师沟通，孩子的咳嗽就没有再次反复。如果老师没有把病因道出来，教他怎么去预防的话，他这个病不知道要反复到什么时候。可见正常的养生的知识是多么重要。有了这些东西，就可以少吃很多药，而得到健康。《黄帝内经》说形寒饮冷则伤肺，而张仲景在治疗所有外感疾病里面，第一禁忌就是生冷。生冷包括水果、冰冻饮料、凉拌菜、凉茶等等，因为这些东西它会让上焦的心肺阳气不能很好的宣发，导致抵抗力下降，邪气排不出去，而且还会消耗人的阳气。如果一个人阳气虚弱，他就会患上很多奇奇怪怪的病，而且久治不愈。很多老年人他们都自动的避开吃水果，倒不是为了省钱，而是一吃水果就不舒服。因为老年人阳气本来就少，不足以把水果消化，但有些中老年人却不知道这个道理。第2个病例，一个胃痛反复发作的中年妇人，她每次到老师这里来，老师只要开上桂枝汤加附子理中汤，她的胃疼很快就好了。但是呢，她还会经常来看，她抱怨说怎么中药不治根呢？老师说治根要在你的嘴上，医生只管药物，管不了你的嘴巴。他说我已经很谨慎了，水果已经吃得很少了，偶尔心烦时就吃点雪梨，但是一吃就胃痛。老师说你开玩笑，叫你不吃就要把水果戒掉，你那胃痛的老毛病就是吃水果吃出来的，现在已经吃到口中泛清水都不知道戒掉，你身体不适合吃就一点都不要沾，吃了胃就痛，可是你还是放不下。这个病人实在没有办法，被胃痛折磨的受不了，只好说好吧，下次不再吃了。多次的胃痛都是吃生冷诱发的，经过反复的折腾，他这次真的是算长记性了，果然以后把水果戒掉了，
胃痛也就很少再发生了。好了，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希望这个视频对大家有所帮助。谢谢大家观看，欢迎大家订阅老王聊聊，欢迎大家评论点赞，谢谢大家。